高雄的大庇湖过去是水源保护区，第30年前才有上千只的水鸭。这几冬因为人为开发，井水地消失，也毋过今年水鸭搁再转来大庇湖国家过冬，数量是有80多只。湖面有真侪鸭当咧收水，嘛有咧食物件，无有真古水。高雄大庇湖已经真久无遮尔侪水鸭出现，或者友拢真欢喜，因为这是30年以来水鸭搁再转来大庇湖遮讨食休困，目前数量有80多只。用今仔日计算起来，迄个金丝啦吼有差不多80几只，迄个皮嘴鸭吼有3只，迄个野生的迄个绿头鸭有2只。第30几冬前，大庇湖北有1000多只水鸭会来过冬，因为周边的大楼一栋一栋起，水产气温渐渐消失，互水鸭无物件通食，尾仔拢绝迹。今年因为湖水水位降低，伫大庇湖出现浅热，请水鸭来遮过冬。边啊吼，这地这是沉沙区，因为今年的水甲迄个较拄啊好吼，水位较拄啊好，所以有一寡沙地有一寡浅片所以水鸭就来遮会使休困，嘛会使讨食。即马出现伫大庇湖的水鸭拢是过冬鸭，寒天过后因拢会飞走。自来水公司表示，会避免伫正月、2月来进行清土刷的作业，按算3月才会动工，尽量莫破坏生态。记者钟义辉、邱昭荣高雄报道。